小朋友们好，今天我们分享托马斯和他的朋友们合金、回力、磁性小火车，里面有4辆小火车，1号、5号、6号、10号。小朋友们能说出他们的名字吗？等一下我们拆出来，再给小朋友们介绍介绍。合金车车特别的重，质量很好，又不怕摔。给小朋友们介绍介绍。1号，我们的托马斯小火车，它是动画片的主角，是回力小火车。然后啦，松开手，哇哦！速度真快！黄色的10号，它的名字叫道格拉斯。和托马斯连上了绿色的6号小火车，裴西。好可爱的裴西，连上，接上去，红色的5号詹姆士，詹姆士来了！哇，看看他们连在一起了，好长的一辆小火车哦。把车整理好，这样托马斯是车头，因为有磁性，所以能连接哦。又连上了，不要掉队啊！5号詹姆士，好朋友们，跟着我走吧。托马斯，我们要去哪儿啊？嘿嘿，欢快的小火车裴西。托马斯，走慢点，我要掉队了。哈哈哈哈！我喜欢和大家一起玩，我也喜欢，我们大家都喜欢和托马斯一起玩。哈哈哈哈哈！小朋友们，你们也来和我们一起玩吧。哈哈哈哈！停下来，接下来我要给大家分享我的珍藏版小火车哦，特别漂亮，非常小的3辆小火车。哇，炫酷的托马斯，迷彩小火车，5颜6色，身上有涂鸦鳄鱼牙齿的小火车，脸上也有牙齿呢，也画着牙齿，身上有格子的小火车。它们虽然小，但是能连起来。这辆小火车是不是更长了呢？哇，很棒哦！虽然很小，但是更好玩。
丢了一辆小火车。呜，来了，迟到喽！好了，小朋友们，我们今天就玩到这里啦。喜欢记得关注订阅哦，拜拜。